书记！副书记，不好了！怎么回事？兵工厂冶铁炉遭到鬼子飞机轰炸，损失严重吗？鬼子扔下了3枚炸弹，其中1枚击中了冶铁炉。哎呦，副书记，这……停！到了，准备。 等等，家伙呢？来，预备，兄弟们，准备。 兄弟们，这是最后一道防线了。一旦赵一昌失手，就只有靠我们了。 飞机过来了，赵一翔真他娘的失手了！兄弟们，保护冶铁炉，给我打！ 奴は弾切れだ。行け。饿狼的还及时吧？及时。有传说，我让你有来无回。三长和赵一强马上过来支援我们，你先往门口撤，我掩护你。哎。 赶紧撤呀！我中枪了！对，你没事吧？大哥，快点还车！我们掩护，赶路快走！撤！撤！
你伤怎么样了？没事儿。忍着点啊！你们俩待在这儿，我出去把鬼子引开。哎，不行，外面太危险了，要去是我去。你不能去，你现在受伤了。让我去。给我看住他，快点儿！是。大队长，你给我松开！他是我的婆姨，要死我也要跟他死在一起。小兰，这就交给你了，照顾好刘参谋。是。王天哥，我看你往哪儿跑？大队长呢？他出去引开鬼子。你不能出去！我牺牲了无所谓，王天哥是大队长，他如果牺牲了，游击大队就散了。我不管，这是命令。你怕死，你别出去。游击大队没有你这样的孬种。你们是能抓住我，不过你们抓不住刘传书。我抓住了你，我就等于抓住了刘传说。月台的传说必将掉落在尤家铺子。他要是会凋落，他就不叫刘传说了。好，那今天我就让你看看我是怎么活过了刘传说。刘传书，谁让你过来的？你还不赶快走！快看，大队长，你给我闭嘴！娘的！哎，别过去，这里离宝强太近了，鬼子肯定有狙击手。脑袋掉了碗大了疤，大队长要是牺牲了，咱们游击大队的天可就塌了。有道理说，鬼子就是在利用你们这种心理。刘传说，你的女人现在在我们手上，我们谈谈。你给我听好了，用不着谈，规矩你刘爷爷定。你放了大队长，我做你的俘虏。你废什么话？你赶快走啊你！刘传说，你心上的女人现在在我们的手上，只要你投降，我保证王田哥的生命安全和他的人格尊严。你别听他胡说！你赶快走啊你！本天桑，请不要跟他废话。快走！听到没有啊你？刘传说，我数3下，你要不跪着过来，我就刮花他的脸。叔叔，再不过来，我就把他的耳朵割下来。有种你试试！刘传书，你现在是谁？大队长，你这个话我不明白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是八路军粤太中心县委游击大队参谋刘传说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以八路军粤太中心县委游击大队大队长的身份命令你，赶紧带着部队马上撤离！你快走啊！老赵，
离尤家父子3里地外是小鬼子回县城的必经之路。我在这里拖住鬼子，你带着兄弟们到那边做准备。好，明白了。劉川将が撤退するんでしょうか。そんなはずはない。この女を置いて一人で逃げようせるなど。赶紧撤！快撤！大队长，队伍已经撤离了。你怎么还在啊？我现在不是游击大队参谋，我就是厨子刘传说。我让你走，你听不懂是不是？刘传说，我真想揍死你！你知不知道？他们抓着我，一不会杀，二不会带走，目的就是为了抓住你。他们可不管你是游击大队的参谋刘传说，还是厨子刘传说，你在他们心里的地位比我重要的多。你是粤台数十万乡亲中打鬼子的英雄，你是一个传说，只有你在粤台数十万乡亲当中的抗日烈火才会燃烧的更加热烈。你听不懂吗你？刘传说，你都听到了。你这种传说，今天必须死！你快走啊！我问你，你爱不爱我？爱，不但这辈子，还有下辈子。你爱我，就要听我的话，我让你现在立刻马上走。你走不走？再不走，我就咬舌自尽了。大队长，我走。坂田龟，你给我等着！喂，見ろ。奴がどうやってこの警備が厳重な雄大县長で暴れるのか。ふっ、見てやろうじゃないか。刘参谋回来了，都准备好了没？准备好了。好，你伤没事吧？没事，待会儿动手的时候一定要格外小心，千万不能伤了大队长。准备好，来。合着，小鬼子马上就要到了，你带领一帮兄弟到对面的山头上，准备燃放烟雾弹。你小子可真够能折腾的啊！这种办法都能想得出来，这不还得谢谢你了？要不是你在假扮坟前跟我瞪眼，我能想得出这法子？这都这会儿了，你还能说这种？你赶紧去吧。跟我走。刚才是我态度不好，对不起啊。没事。快走！鬼子上来了，烟雾弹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冲！小兰，带几个兄弟留在这里接应我们。注意安全。兄弟们，跟我去救大队长，走！打！我也要去救大队长，去救姐姐。你们几个在这守着。少佐閣下、湾天川は逃げましたが、女八郎を一人捕まえました。急げ急げ。
よし。哎呦！哎呦！你没事吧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不让你待在那儿的吗？陈队，刘全叔，快出来！再不出来，我就打死岳小兰！大队长刘参谋，不要管我，快点走啊！嘿，小心啊！你找死啊！你干什么？我要去救小兰！小鬼子，呸！八，你冷静点儿！我冷静不了。我是3下，再不出来，我就一枪打死他！小兰，大队长，你不能说你真是送死！耶！放开我！快走啊！我绝不是孬种！让我想想办法，你别出去。你想什么办法？别着急。小鬼子！这小拖来，死得快！放开我！给！小兰，小兰，走啊！行了，大队长，你别喊了，在这里等等，我去救他。你别过来。小兰，刘参谋，什么都别说。队长，差不多了，撤吧。走。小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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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，哎，你怎么样？有点疼。我知道，疼的话你就喊出来啊！我不是孬种，对吗？你不是，你当然不是。小兰，你是好样的。我们游击大队没有孬种，你听到了吗？王天哥是大队长，他如果牺牲了，游击大队就散了。我不管，这是命令。你怕死你别出去，游击大队没有你这样的孬种。小兰，小兰，你坚持住啊，小兰！小兰，
是孬种，你是好样的，你是我们游击大队的好队员。